一辆货车被大雪阻挡视线，直直撞上前方车祸队伍，附近车辆遭波及，被冲撞到一旁。但这还没结束。Oh, watch out! Watch out! Oh, God! 紧接着又有停靠路边的汽车惨遭追撞。My car is gone. I need to get all my out of our car. But it's too dangerous. 美国宾州28号遭到暴风雪袭击，各地雾茫茫。81号洲际公路上因为能见度几乎为零，导致大规模追撞事故，超过50辆车卷入车祸，现场一片混乱。不少车辆起火爆炸，现场处处可见阵阵浓烟。当地消防部门接获通报，赶紧派出大批人员到场洒水救火，救出被困伤者。被波及民众还能搀扶离开，已经是不幸中的大幸。目前这起车祸事故酿成大约20人送医治疗，至少3人死亡。但宾州州警表示，搜索正在进行，有车辆还在燃烧，预估死亡人数可能再增加。而发生事故的洲际公路是美东货车主要通道，就怕追撞再发生，已经紧急关闭。当局也为卷入车祸民众的家属设置紧急接待中心，帮助第一时间获得消息。新闻高玉婷、陈思颖报道。